透过画面可以看到小绿蜥龟身上背着卫星发报器，在海滩上张开四肢奋力的爬呀爬，头也不回加足马力奔向海洋的怀抱。保育员们在后方呐喊加油，直到它被浪花淹没，消失在众人的视野。加油！看似元气满满，但这只长宽约60公分、重30公斤的亚成龟，去年7月在金尊海域被渔网误捕时，身上长满肿瘤，体质虚弱。经过清创治疗，加上半年的休养后，恢复健康。18号中午在台东山原海湾顺利野放，带来听段兽医的说法。它肿瘤切除之后，伤口愈合的也很不错，所以我们很希望可以知道说，为什么我们海生馆收到的一些肿瘤海龟都是从台东这边过来的。那我们借由这次我们装一些发报器的话，可以追踪一下它之后会往哪个方向走。兽医说，这只海龟因为肿瘤长在身体的外侧，幸运救活，也是国内第2只野放的肿瘤龟。而台湾的东海岸发现的肿瘤海龟大多无法确定病因，因此希望透过这只绿蜥龟身上的卫星发报器，找到肿瘤龟的栖地和移动路线，进一步深入追查。